嗨，大家，我是巴老师。今天想来跟大家聊一个主题，如果你因为他而受委屈，你会跟他说吗？你会告诉他吗？好，我们在进入这个主题之前呢，我想来跟大家介绍一本书，这本书叫《我和我的实用说明书》，作者叫雪莉。那我和我的实用说明书这本书都是在介绍一个心理学量表，这个量表叫 MBTI。 作者之所以想要用这本书来怎么讲介绍这个量表给大家知道，是因为他自己就是透过这个量表去更了解他自己，那他也觉得这个量表非常的浅显易懂，那很容易可以去测出你是一个什么样性格的人，形态的人，对不起，你可以测出用这个量表去测出你是什么样的形态的人。他就想用这本书把这个量表介绍给大家，但他有再三强调，如果你想要完完整整的精准的去用这个量表检测出你是什么形态的人，他建议大家还是要到他的官方网站，也就是这个量表的官方网站去付一点费用检测。当然你也可以透过他这本书去组合你自己，找出你是一个什么形态的人，但是他有说你想要更精准，就自己去官网检测。 OK， 好，那这本书里面其实有几个段落我觉得很棒，我想要拿出来分享给大家，也当然我也会大概的介绍一下这个所谓的 MBTI 的量表的一个大致检测的一个方向这样子。那作者呢，在有关于了解自己跟做最舒服的自己这个部分呢，他把人比喻成手机。本人啊，巴老师觉得他把人比喻成手机这个例子很棒哦。他说了了解你自己，然后知道怎么样去使用你的功能，善用它，经过不断的使用，不断的学习，那你的这只手机就会升级，而且变得更好，对吧？那你也要了解你的本质是什么。如果我们现在用手机为例子，本质就是手机，那手机就是一个不变的属性，它就是一个物体必然的存在，那如果没有它就失去它的身份了嘛。所以如果我们是一只手机，我们就不要整天想着要怎么样成为桌上型电脑，也就是不要坐这山望那山，也就是如果你是一朵太阳花，我们就不要一直整天想着怎么样成为玫瑰花。 OK， 好，那如果你透过这本书你了解了你自己之后呢，其实你要再面临下一个课题，就是接受自己跟为所欲为这有什么样的不同。接受自己是什么呢？我记得在 Take a Lead 的研习里面，建立自信心的部分，老师有问大家几个问题哦。我有问大家说，当你的能力提升，你敢跟你的老板要求加薪吗？还有在团体当中，你敢勇于提出意见吗？另外，你对你信仰的宗教，你敢表达出来吗？而不是畏畏缩缩说，我的宗教好像不太敢跟人家知道这种，你勇于表达出来吗？如果你勇于表达出来，这个叫接受自己。那什么叫做为所欲为？以刚刚同样的例子，你能力到了，你跟老板要求加薪，可是你的要求是强迫别人一定要加你薪，就是用你知道吗，各种手段就是要你加薪就对了，这个叫为所欲为。在团体当中呢，你提出了意见，可是你要求强迫他人一定要接受你这个意见，这个叫为所欲为。至于你信仰的宗教是你喜欢的宗教，可是呢，你却希望去强迫他人一定要跟你信同样的宗教，这个叫为所欲为。所以其实接受自己跟为所欲为其实就在一线之间，所以各位，这个真的是要自己拿捏的好。另外呢，在群体当中我也没有影响到任何的人的情况之下提出了意见，可是当下就有人说，拜托你这什么烂意见啊，还敢提，这个意见能听吗？如果有人这样回，这个表示是这个人用他自己的价值观去锁住了你，让你不能够做自己。各位，如果你的群体当中遇到这样的人，你就要想到鲍老师讲的这句话，
他想要用他的价值观去锁住你，让你不能接受自己。OK， 就是这样哈。我觉得他这段话写得很棒，所以我想要分享给大家。那另外呢，这个在我和我的使用说明书上面哦，他有提到一个心理学的开创者叫荣格哦。荣格呢，他讲的这段话，我也觉得感同，有一种感触哈，没有感同身受，就是一种感触。对不起。荣格说，我们每个人都会建立自己的面具，也就是我们给自己的人设。这个人设可能是来自于你的特质，然后又经过别人的不断的夸奖，还有标签你，把它定下来的。那这个他，这个特质，这个面具也可能是你想要迎合别人的需求，然后强迫自己变成的模样。无论如何，这个面具呢，会让你不能发展完整的自己。我觉得这句话呢，可以说对好。Anyway， 呵呵，这个是荣格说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段话其实我觉得还蛮有感触的。OK， 量表呢 ，MBTI 这个量表呢，其实不是荣格创的哈。MBTI 量表是一对母女所设计而成的，他们其实是参考荣格的心理学理论。去设计出这个量表。那这对母女的名字也很长哦。如果你对这个量表真的很有兴趣的话，请大家可以去研究齁，去网上去搜寻一下。那这个量表呢， MBTI 是透过四个向度齁来看懂你自己，也是透过四个向度去组合，找出你是一个什么样的形态的人。OK？ 那这个量表检测呢，是检测有关于你的心智功能。它并不是在检测你的能力齁，所以大家心智功能会随着你的年纪经历的不同一定会成长会改变，所以呢，不要用这个量表你检出来的形态当作是一个绝对值、哦、绝对不要，也不要检出你检测出来的时候用这个形态去当成你失败跟所谓的受挫的一个借口理由，也不要、哦、这个也不是这个作者的用意。 OK， 好，那这个量表的四个向度是什么呢？我就大概讲一下它的一个方向，四个大方向。第一个方向是你都是从哪里获得能量的。第二个是你是如何接收资讯，也就是你的学习方式。第三个，你是如何做决定的。第四个，当你做完决定之后呢，你是怎么样的执行。它是透过这四个方面呢，去让你去组合，去找出你是什么形态。OK， 好。其实我说实在话，无论你是什么样的形态的人，这个都不重要。什么叫不重要呢？你一定要了解你自己最重要嘛。那如果我们就松巴来看的话，方老师当然很希望你，如果非常喜欢这个课程，我都很希望你可以有拿到这样的一个资格，用你的方式去分享你喜欢的松巴给更多的人，这样。所以任何形态的人，我都觉得你可以来成为这个松巴的指导员，松巴的分享者。也就是如果你很喜欢的话，你就来参加这个 B1 的研习。很多时候哦，当你很想，可是就会卡在这个外界的看法，就是你会受到外界的这个价值观去锁住了你，就让你没办法做自己。OK， 所以各位，如果你很想，你就去做好吗？那这里巴老师要工商实践一下，就是巴老师在7月底在台北有一场 B1 的研习、哦、如果你想要参加的话，欢迎你来报名。另外在7月15号呢，巴老师会到屏东去做一个进修的研习，也就是 R3。 如果你是 Zin、哦、也是住在屏东附近的你，欢迎你。 OK， 7月份。 OK， 工商时间结束。这本书就是很棒啦，我就是因为看了这本书，我觉得首先是大家一定要了解你自己，做最舒服的你，好。所以如果你想要更了解你自己的话，这本书值得你去看。 OK， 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到今天的主题了啊、哦！如果你因为他人而受委屈，你会跟他说吗？哈、哦，首先呢，我要说大家，你们有没有听说？就你的生活当中是不是有听说这两个字萦绕在你耳边，常常听你身边的人都说听说听说听说。 OK， 各位请不要再听说了好吗？听说也不会让你遇到彭于晏啊，听说只会让你更接近忧郁症好吗、哦、要乖。所以呢，我就举个例子好了。
好吧？如果你有一个朋友叫 A 哈，我用 A 这样的话，我觉得这样会比较清楚哦，才不会你听到最后觉得巴老师怎么一直在绕口令 ？OK， 好，当你听说听别人说 A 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如果你为了 A 好，就不要把无所谓的八卦跟负能量去告诉这个 A 的朋友。如果你真心爱你这个 A 的朋友，你了解 A， 当你听到一些流言蜚语，麻烦你就去跟那个讲流言蜚语的那个人去求证，或者据点这些垃圾话，不要把这些垃圾话跟这些流言蜚语告诉了你那个 A 的朋友，惹得你 A 的朋友呢莫名的火，非常的生气。然后当你告诉他你的 A 朋友生气，然后影响了你，你也生气，最后你就说，欸，我告诉你是我是为你好欸。各位，我跟你说齁，当你把垃圾话丢给了 A， 然后你说你是为他好，我真的很想掴你两巴掌。我觉得当你讲这句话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你把一个不知好人心的称号是灌在这个 A 朋友身上，可是关他什么事？如果你为了他好，你应该据点这些垃圾话，你应该去求证这些流言蜚语怎么来。如果你听到真的旁边有人这样讲，我会希望你去问这个人说，欸，你是在哪里听说的啊？这种 OK， 因为通常听说 80% 以上都太多的情绪化，太多的个人的感受在里头。我可以说这个流言蜚语里面 0.01% 可能是事实，其他的可能都是假的。哎，对不起，我最近不知道为什么喉咙一直生痰这件事，我也没有常吃甜食啊。OK， 好。Anyway， 我就是想要讲这个，就是不要再听说了，好不好？谣言要止于智者。那你如果听了，你也不要把这些垃圾话直接传达到那个人身上，你可以去追嘛，你就是问他说到底你是哪里听来的。好，那现在反过来，如果问题跟事情是发生在你跟你这个 A 朋友的身上，好，也就是跟你因为 A 而受委屈，那你会跟 A 讲吗？哈，你会吗？我也很希望大家跟我讲你的看法，因为昨天晚上我在 IG 上 PO 了一个这个问题哦，就是这个主题，当然有几个人有回答啦，当然每一个人的回答的答案哈，其实没有什么叫对错哈，那是你对于这个事情的处理方式。那我只是希望这个处理方式可以找到一个更加的一个方法，所以我这边呢就会有几个，你知道吗？几个例子，几个方法，就看你愿不愿意这样做，但这都是取决于个人啊。我先讲哈，这里我一定要 OSK， 我现在要先讲一件事情，就是方老师不是心理专家，我也不是学心理学的，我只是对这块领域蛮好奇哈，也喜欢去探索。那我会用我个人的经验来分享这些我今天讲的主题哈，个人的经验去分享，这个就是我想要讲这个主题的原因。好，我现在要讲了哈，就是你是否曾经哦，你哦，是你哦，就是是否你曾经哦，莫名其妙，你这个 A 朋友呢，在一个太阳一个月亮的时间之后呢，对你非常的冷漠，而且还不跟你讲话，甚至到处呢口吐芬芳你的事哦，你有这样的经验过吗？或者你是否曾经莫名其妙，你这个 A 朋友一样在一个太阳一个月亮的时间，然后突然对着你怒言相向，然后非常的生气，把所有情绪爆发在你身上，说为什么你要这样做，这样子 OK。 这两个例子，如果是你，你会去问吗？你会开口问对方，问这个 A 说到底发生什么事吗？怎么了吗？你会不会问？还是说你就是因为遇到了他就直接这样的话，你就干脆就把自己关起来，就说莫名其妙，你不跟我讲话，我就不跟你讲话，齁，你会这样吗？看你是什么样的一个处理方式了。OK， 我相信齁，这件事情如果发生在每一个人的身上，一定都会有情绪化。如果你真的是面对这种突然的这种状况，
很容易被情绪所影响到，你没办法理性思考。各位，你可以在当下呢，先深呼吸，憋住气四秒，再吐气，让你冷静下来。好，再去问，好，再去想，这个的话会比较好一点，因为多半呢，很多时候这种突发状况的情绪会影响你的大脑，会让你失去理智。OK。那我们就刚刚回到最早的，就是这个今天要跟大家聊的主题哦，就是如果你受了委屈，你会跟对方说吗？如果你真的受了委屈，你选择跟对方说，或者你选择不让对方说，会有两种不同的一种，很像一条路走到底，会有两个分岔路啊，会是这样哦。首先呢，你是受委屈的这一方，你如果选择真的是要让对方知道，要告诉他，你还是先要把你的情绪给摒除，你就让自己先冷静，再把事情的缘由，你所看的这个角度整理好之后呢，再跟对方讲。好，如果你选择要讲，那你选择要讲，就会有非常多的可能性发生。好，这第一个。第二个，如果你选择不说，就是我也不讲，我受了委屈，我也不告诉你，就只会有一种可能性发生。那的可能性发生是什么？就是一切正常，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也就是你这条路走到底，它还是只有这条路，它不会有岔路。只是你的心情，你会因为不讲，你的心情会一直受到这个委屈的影响。这个委屈就会很像癌细胞一样一直侵蚀着你，这是有可能的，如果你选择不讲。那当然啦，如果你选择不讲的话，老师还是希望你可以把这个委屈给丢掉，不然你就是把它消化掉。你一定要做这样，为什么？因为对方根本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他对你应该还是始终如一，就像没发生过一样，可是受委屈的是你，他根本不知道。所以与其你如果你选择不说，与其这样，那我们就把这个委屈给消化掉或丢掉，哦，你一定要做到这样，不然的话你的人生会很痛苦。为什么？如果你一直疙瘩这个委屈在，可是对方不知道，对方对你一往如常，哦，那你只要一看到他，哦，那个委屈感就会起来，他就会影响你，可能会影响你对他说话的一些行为啊，态度上就会改变，那对方可能就会觉得你为什么莫名其妙态度怎么都不一样，吼，就会这样。OK， 所以呢，如果你选择不讲，你就是把它消化掉。那你如果选择要讲，就会有很多可能性发生。那这个里面的可能性发生有很多种，吼。当然呢，如果是以巴老师的立场的话呢，我会选择讲，但是我会稍微冷静的一阵子，吼，就是先把我的思绪先整理好。我会选择要讲，为什么？对巴老师来讲，我讲是为你好。你会变得更好，我也会变得更好，是这样。因为忠言逆耳嘛，如果你不讲，他就不会进步，那你也不会进步。所以讲出来，我觉得是双方都会进步。OK， 那我这边呢，如果你是选择不讲的人，我这边有一个例子，可是我不知道是不是很贴切。就像我在大学的时候，我不知道怎么交朋友嘛，那我那个跟我在一起的很好那个朋友，就是我们都相处大概从国小就一直相处到大学，那我的个性就是，我为了讨好你，希望你开心，我就会买礼物送你。那这个礼物呢，就是我自己选择的。那我当我拿给他的时候，我就期待他用同等的开心感，同等的喜悦回馈给我，这样。殊不知呢，他居然看到这个礼物呢，嗤之以鼻，然后就说，这什么东西啊，干嘛送我这个，哦，让我的心呢碎了满地，好难过，哦。那个当下呢，我就懂了嘛，就是因为学姐的一个开示哈，我就懂了。那我现在呢，因为那时候我很委屈嘛，我觉得我自己很委屈，可是我因为想通了，所以呢，我就把这个委屈丢掉，我重新整理了自己，所以一直到现在呢，我们每次聊天讲话，我都很自然，我都是做最舒服的自己，因为那个委屈不见了，我把它处理掉了，我选择不讲。OK， 所以我调整我自己。我不知道我这样的例子是不是跟现在讲的这个主题的例子是不是贴切，齁。所以如果你真的选择不讲，你真的要去调整。老师就是要讲这个。OK， 所以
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在过往的日子里有受过这样的一个事，就是说受了别人的委屈，你选择讲或不讲，吼，这个部分，我觉得讲跟不讲真的都没有关系，但是你一定要认识你自己，了解你自己。如果你不讲，你就不要让自己痛苦，你一定要去找一个方法，或者是你调整你的心情，让那个委屈不见。那你选择讲，我也觉得很好。只是你讲的时候，真的是要，就像我说的，你要把情绪先摒除在一旁。如果你带着情绪讲，对方一定会在他的面前先筑起一道墙，他会帮你切开来，他的情绪也会起来。所以当你讲什么的时候，我相信他也会听不进去。所以反正，当你决定要告诉他的时候，你一定要先好好的整理自己，用最中性的语言。所以中性的语言就是用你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而不带有情绪去告诉他。我觉得对方多少听了，他应该会懂。好，这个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聊的。那我也很欢迎大家可以针对这个主题，留言给邦老师，让邦老师知道你们都是怎么处理的。那我有讲过，任何一个处理方式，只要你觉得好，那个就是标准答案。我要再重回刚刚我一开始讲的，各位，你一定要去了解自己，然后接受你自己，好吗？做最舒服的自己。我觉得这个就是，如果你想要过得爽，你就要了解你自己。OK， 好，这个就是今天邦老师想跟大家聊的。我是邦老师。